听旋律的确是中国国歌，没错啊。但是看清楚一点，今次是字幕错啊。YouTube 的榄球频道 What the Pass 在段赛事精华影片的字幕度，将中国国歌写作做香港国歌，而歌名就是2019年示威歌曲《愿荣光归香港》的英文译名。这一场是今个月初在杜拜举行的15人榄球世界杯国际赛国际围赛赛，港队对葡萄牙的赛事，事隔将近两个星期都是被人发现。